沉默，也许我慌了，你才会放过。这样的离别，从此往事只属于我，我该怎么做？我要很久去找回平静，一张一张的删掉和遗逃离梦境，让自己清醒。如果公平就不是爱情，所以说一个人一个人记得，这是一种选择，是不是一个人舍得一个人放过，会好过纠缠后的落寞。就当看一场烟火，终会降落，熬过两个人的折磨，放过你是放过我，画个终点就承认错过。还有广州，朋友们，哇，刚真的太紧张了。然后我往下去跑的时候呢，我在耳机里面听到他们介绍了，我才忘了，哦，我刚忘了介绍，
好，我现在跟大家说一下。Hello， 大家好，我是 9% 的有长进。然后呢，这几天彩排，然后每天跟大家混在一起的时候，其实呢感觉特别特别的棒。然后我们也一起重温了很多以前在节目里面的点点滴滴。特别感谢《偶像练习生》这个节目，因为它帮我们记录了很多我们那时候的画面，我觉得这是特别棒，所以感谢爱奇艺，感谢鱼子酱。然后他也在我们在这个环境里面让我们看到了很多我们根本没有想到过的自己，所以我觉得这是特别棒的一个纪念册吧，我可以这么说。我不知道说什么，可是我真的好幸福在这里，因为这就是最后一次我们九个人唱给大家听的一个场合演唱会。现在呢，我有一首特别想送给陪伴我们一路走来的你们，还有我不想说那么感伤，可是这可能是心里话。还有就是我们即将要在不同的轨道上一起去努力前行的兄弟们，我也不知道该说什么，然后我想把想说的一些话放在这首歌里面。然后如果听过会唱的可以跟我一起唱，因为这首歌有点难唱。我大概这首走日清风，说擦模糊话，我们一次要去哪？问题好傻，谁又能回答？想念从不说话，来不及的再见多说话，陪我看大雨落下，潮湿的心滴滴答答，带着温柔又想起你啊，我好想你在起风的夜里，我好想你在热群的缝隙，你听见吗？这一句喜欢你追得上你背影吗？那些大喊过的名字，完成的约定全都藏在心底，开出寂寞的花，你好吗？为什么长大就要走？跟我一起唱。你现在在哪一个多远距离？是否勇敢飞行？有没有人爱你？每当我想起你，世界突然安静，你也一样吗？青春有你出席，不是为了让你缺席，好想沿着回奔向你，昨日的晴空随少年回首消失在人海之中。唱那些大喊过的名字，没完成的约定，全都
藏在心里开出寂寞的花，你好吗？为什么长大就要走散呢？今天到现场的每一位，不管你支持哪一个人，支持我们所有人，谢谢你们这一路陪我们走过来，我爱你们。谢谢大家，所有工作人员，我们有机会再见。